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。今天呢，我们来看台苹果的电脑，这是一个15款的 MacBook Pro。在修这个电脑之前呢，老师要告诉大家一个生活上的小经验啊，那就是千万不要吃人参啊，吃人参的话可能对腰不好。老师的话就是个活生生的例子。这个苹果的机主呢，可能知道老师我的腰可能不太好，所以说他特意上了个夜经来问一下老师，具体是什么情况呢？我们看一下他所描述的。老师你好，我弄液态金属的时候手抖了一下。几多掉在了内存上，我清理过程中也沾到了其他地方。之前呢，开机是连续响3声，哒哒哒，那应该是嘟嘟嘟吧？嘟嘟嘟的话就是内存报警啊。现在开机啥都没有了，可能是短路了，请师傅帮我看看。我去 B 站给你双击评论666。后面这个英文是什么意思啊？我实在看不懂了。也就是说，这又是一台上液晶的。其他电脑上液晶的话，老师我还能理解啊。但是这个苹果电脑天生就是个大火炉啊，无论你怎么折腾，这个温度都没用的。不要说是上液晶啊，就算你把液晶反过来上，那也是没有用的。那现在到底是什么情况呢？我们插电看一下。插电，这个好像是在充电啊。我们开机，开机的话好像没有任何反应啊，这只是一个充电电流在苟延残喘啊。因为是上液晶的，我们看看它到底是漏在哪里，先拆出来吧。昨晚的话我已经拆出来了，我看了一下，这个老哥呢已经把上液晶的东西清理得干干净净了，但是依稀呢可以看到一些残留。原来呢他估计是在这个 CPU 的滤波电容上涂了很多的那种黑色的绝缘的东西，后来电脑坏掉的话，不知道他是怎么想的，要把这些东西全部给去掉了，但是依稀的话可以看到一些残留。显卡上的话也涂了。为什么苹果电脑的发热量那么高呢？这款苹果电脑用的 CPU 呢是4代 i7 的，还不是普通的那种 i7， 还是2个核心的 i7， 发热量的话是非常高的。但是他们用的呢是祖传的单铜管，梦幻散热。这个铜管有多薄，我估计再弄一下看都看不出来了。所以说苹果温度高的话是没有任何解决方法的，只能这么正常使用就行了，也不用太纠结。这个老哥说他把液晶的话进到这个内存颗粒上了，可以看到这个内存颗粒的话密密麻麻的有16个，最恐怖的是反面也有16个，不过它上液晶的话肯定是进到这边，反面的话肯定是进不到。我也不敢确定 CPU 里面有没有进，显卡里面有没有进。今天的话估计是一个大工程啊，运气非常差的话，有可能要把16个内存颗粒、CPU、显卡全摘了。但是呢，这是一个最极端的情况，在没有办法的情况下，我可能会这么干。但是因为是上液晶的，我们用眼睛的话可能会发现一点蛛丝马迹。我们来观察一下这边的内存颗粒，还有 CPU 还有显卡的缝隙。这边老师我大概观察一下，只发现到3个地方进液晶的。其中一个地方呢，就是2个内存颗粒，这里一个，还有这里一个。这边的话应该可以看到，下面的话都是液晶。这个内存颗粒的话，在左边，也可以看到这底下的话都是进液晶的。还有一个地方呢，就是 CPU 底下，就是这个地方。不过这个地方的液晶的话，我不确定它有没有进到 CPU 里面，毕竟只是在这里看到。现在的话，我们已经知道这个地方的话疑似进液晶，因为我们也不敢确定这个液晶有没有跑到 CPU 底下。这个颗粒还有这个颗粒，100%是进液晶了，下面的话都已经漏进去了。因为我们刚刚开机呢是一点反应都没有的，极有可能是内存颗粒短路了，所以说开机电流非常小。我们先量一下内存的供电有没有短路。内存供电呢就是这个，如果说供电短路的话，我们先拆掉这2个，看看还会不会短路。这个呢就是内存供电，我们已经看到这个内存供电的话已经对地为0了，因为我们用眼睛呢已经发现这2个内存颗粒呢下面也是漏液的，所以说我们先把这2个颗粒拆掉以后，再来量一下这里有没有短路。如果说还是短路的话，接下来的话就非常难受了，只能看人品了。还有14个内存颗粒，我也不清楚哪个到底进，哪个到底没进，只有一个个拆，看天意了。我们先把这2个可以看到的给拆掉。可以看到这上面进的非常多，这边的话就一点点。我们先把这2个焊盘处理干净，希望等一下内存供电的话不会短路了。如果说我们这里处理干净，内存供电还是短路的话，今天就有的拆了。老师我的运气不会这么没吧？我感觉今天的话非常大的可能把这2个内存颗粒搞一下，这个电脑估计就可以了。做人嘛要自信一点。洗搞干净呢，我们再来量一下供电有没有短路。哎呦，不短路了，有85了。如果说等一下把颗粒装上去以后，电脑就能开机的话，老师我要去买彩票了。今天接下来的话就把这2个颗粒重新直球。老师我费了点时间呢，把这2个内存颗粒直球都直好了，过程呢就不演示了，因为我怕等一下装上去还是不行，还要拆 CPU， 其他的颗粒也要搞，到时候时间的话会拖得很久。老师我喜欢给自己留一手，我们先把这2个颗粒装上去。现在我们可以稍微拼起来试想，
看看电脑有什么效果。如果说能亮机的话最好，万一报警上升的话那就难搞了。报警上升的话是内存爆出啊，内存爆出的话有可能是 CPU 问题，也有可能是内存颗粒的问题，到时候会搞得焦头烂额。这边老师呢简单的拼装了一下，我们开机看一下屏幕能不能点亮。自动开机了，哎呦，报警上升。哎，老师，我的运气一直很稳定啊，怎么就不能捡一次热呢？怎么天天搞这种事情呢？报警上升的话，就是内存读取错误啊。内存读取错误的话 ，CPU 的话也是有可能，内存颗粒的话也是有可能。不过这个老哥呢是上液晶坏掉的，苹果的设计呢又这么坑 ，CPU 和内存离得这么近。如果说它只是进到 CPU 里面的话，我们把 CPU 拆掉就可以了。现在的话，我真的不知道该干 CPU 还是把这些颗粒全部拆下来搞一下。各位老哥有没有一个什么好的意见啊？颗粒的话还有14个。CPU 的话有1个，碰到这样的机器，我真的是无语了。我还以为搞2个颗粒就轻松捡漏呢。对于现在这种情况呢，我们真的是没有什么好办法了，完全靠天意。这里有16个，这里有1个，我们还是直接搞这里1个的地方吧。我感觉搞1个速度可能快一点，虽然搞 CPU 比搞颗粒的话难度稍微高一点点，但是的话速度可能会稍微快一点。还是直接搞 CPU 吧，希望我的运气不要那么一直稳定啊，希望这次可以解决掉。老师，我虽然运气不好，但是干活的话还是挺麻利的。CPU 的话已经被我拆下来了，并且花了点时间，这个 CPU 的话已经直球直好了。现在我们再把这个 CPU 干上去，如果还是不行的话，我可能都要改行了。CPU 呢已经焊上去了，我们再装起来试一下，希望不要让我失望。这里的话我又随便装了一下，我们再次开机试一下，开机。我操，我心态已经崩了，我的运气怎么能如此稳定？我们把 CPU 重置以后还是这样，那说明除了这2个内存颗粒以外，其他的内存颗粒肯定有1个或者多个，肯定也是进液晶了。现在的话我们只有一个个拆，拆到有液晶的颗粒我们再停手。如果说没有的话，我们把它全拆了，我们一个个拆，拆到有进液的地方我们再停手。老师，我的运气呢大家也见识到了，我真害怕拆到最后一个才出来啊。这个就有，我去，刚刚真的太失误了。我们把这周围这一圈的拆了，可能它就进到这一块。我现在也不想一个个试了，到时候太麻烦了，拆来拆去。已经拆掉3个了，我不想继续拆了，可能就是这个造成的，因为我就发现这个下面有液晶。大家知道我刚刚把那3、4个内存拆掉以后，重新植入上去，结果如何呢？老师，我已经不止强调过一次，我的运气一直很稳定啊。现在老师我的内心是毫无波动，甚至还有点想笑。故障呢还是一样，于是我一怒之下，把这些颗粒全拆了。唉，今天修这个电脑，昨天的人生白吃了。这边有16个颗粒，老师我只有明天再重新给它搞上去了，因为今天已经非常晚了，差不多12点钟了。老师我差不多也要吃点人参睡觉了。希望下次各位老哥上液晶的时候，千万不要上苹果的了，内存颗粒实在离得太近了，要上也上点 CPU 什么之类的，让老师我好捡个漏。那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